你想我了？你想我啦？像我这样的男人，怎么可能只有你一个女人？我这样的男人怎么可能只有你一个女人？什么意思？哎，别的女人想你呗，你还跟他们情感应上了是吧？人生本来就很短暂，随心所欲就好。人生本来就很短暂，随心所欲就好啊。你还随心所欲呢？看我把你的欲给你欺不欺？告诉我，你们有没有别的男人？告诉我，你的心里面有没有别的男人？有啊，真的没有？真的没有吗？老子说有，你说什么呀？你这边在干什么？烦死了！问过你无数遍，但是你的舌头、你的嘴唇从来没有一次好好的回应。我吻过你无数遍，但你的舌头、你的嘴唇从来没有一次的好好回应过我。没回应过你吗？那怎么回应嘛？这恶心死了！你烦不烦人？笑，我他妈不是在笑吗？笑得比哭还难看。笑得比哭还难看。嘿，